今天为了我们舞台，我们想展示舒服的夏天的好玩的 party 的感觉。今天我穿的是这个鞋，有增高松，我特别喜欢这个鞋，我特别喜欢。但是我们做的是看起来像一个裙子，因为最近我喜欢穿裙子。哦，但是我特别喜欢，我特别喜欢项链。I really love it. 还有这个外套，因为我觉得我需要适合上你的夸张的颜色。舞台2023时装秀。哎，我有点 low power。这个 Park 老师刚刚看了我做这个 stupid thing。Oh my god， 我真的尴尬。那边然后他 ，Oh my god。来自小青青突然间的 Kiss Kiss。